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大家早。我们好久不见了，看起来大家气色都很好。我们今天要还是四交易哦。那页数是在第七页，第七页的上面的第十三行这边哦。那我们现在进行到他这边四教义，他开七重。那我们现在是从第一开始，就是四教名哦。那我们已经进行到正式四教名，还有合定四教，还有引证。那今天我们就要入到料检的部分哦。那料检就是在第七页的上栏的第十三行这边哦。那我们先看一下文哦，先笑一下文。他讲说，这个是问答的开始哦。他讲说，问曰：法华经云，佛平等说，如一味语，何曾有是说之书哦？他是在讲说，法华经里面讲佛平等说。那他这边的讲说一味语的话，就是一味之法，也就是一佛圣之法，所以《法华经》讲的是一佛圣之法。那他说，《法华经》讲的是一佛圣之法，那为什么还有四教之说？这边的四说就是指的是四教哦。那这边答，他讲说，上来处处隐事不可说，有因缘故亦可得说，尚未成定有一说，何曾定有四教业哦？他这边的四不可说，就是我们很熟的哦。他这边讲说，上来处处隐事不可说，事不可说就是生生不可说，然后生不生不可说，不生不生不可说。不生生不可说，不生不生不可说。那如果是以四教来分的话，就是藏通别圆四教哦。这个是四不可说。那他讲说四不可说，那有因缘故亦可得说。那这个有因缘故亦可得说，就是用四悉檀来讲哦。他讲说，因为事不可说，但是你如果不说的话就不能明白，所以用四悉檀来说。所谓的四悉檀是依根性来分哦，所以他依根性然后用四悉檀来说。因为众生的根性不同哦，每个人入道不同，所以用四悉檀来说。那他讲说有因缘故亦可得说，就是用四悉檀来讲。那他讲说尚未成定有一说，就是你依根性来讲没有定是一说哦。那何成定有四教业？这边他是讲说他是依根性，所以不一定就是四教，你会依你的根性不同而入道哦。那这边后面他就有讲说第十九行这里他就有说明说，故此经云，这个是维摩诘经哦。他讲说，故此经云，佛以一因演说法，众生随类各得解哦。那就是依众生的根性不同而得解哦。那随类异解者，即是四教不同之相哦。他依根性来解的话，那就是四教的不同，就是用四教的相来说明哦。他依四教的相而得解哦，这个就是他的回答哦。这里是第一个问哦，所以这边所讲的就是应机而解哦，他未必一定是四教，他这边有讲说定有一说，或是定有四教之说，所以他未必是四哦，他也许是一哦，就是应机而解。这个是第一个问答。接下来我们看第二个哦，他讲说，且诸经名义不同哦，他讲自有说义解
自有说义解义哦，那也有说一解一，就是说义解义，就是你所说的不同，但是你所解的也不一样哦。那说一解一，只说一，你解就是一哦。那说义解义，你说义会归到一哦。那说一解义哦，那说无说无解故哦。这个是他所讲的诸经名义不同哦。那此经云，这个是维摩诘经哦，他讲说其说法者无说无事，就是没有说没有事哦。那其听法者无闻无得哦，这个是最后达到最高的境界，就是无说无事哦。那无闻无得哦，所以他讲若达此意，是叫点定利益何所宜哉哦。他讲说如果可以知道这个意义的话，那一是叫利益，这个是叫点定利益，就是一是叫利益，那有什么可以怀疑的哦？这个就是他讲的诸经解义不同哦。这边有一个自有说义解义哦，这个部分因为我有看到他的那个标点符号的不一样哦，所以但是他的意思是一样的，他把说分开哦，自有说义解义说，义解义说，其实他们两个的意思是一样的，都是一样的，只是他把他的那个断句的就是等于是断句的不一样哦。那他这边第二个他讲一解一说，就是也是说义解义哦，一解一说。那说义解义的话，义解义说这边就是断句，你把说是放到最后面，然后这样子的话，我们这个文里面它是把说放在最前面，那你如果是把说放在最后面，你的逗点你的标点是放在最后面那一个，其实它的意思是一样的，所以你可能会有看到这样的一个断句哦，那其实它的解释都是一样的哦。这个是提供给大家做参考哦。那这边这个是我们目前的这个是第一个问哦，它只是标点符号的不同而已，但是它的意思其实是一样的，它的断句的不一样，但是它的意思是一样的哦。那这个是第一个问答哦，那接下来我们要进行叫第二个问答，他讲说问曰是叫从何而起哦，这个我们都很熟悉哦，因为我们时常在讲三观展开一切法，所以这个就是讲的就是三观哦。他这边是问说是教从何而起哦，那他这边答他讲说今名是教还从前所名三观而起哦，所以我们熟悉的三观展开一切法哦。那他讲说从三观而起未成三观哦，那他这边讲第一个从假入空观哦，具有则也就是猜哦，也就是息哦，这个都是一样的。那具有则体着巧二种入空不同哦，他这边的着就是指的是息空观哦，因为息你就是要拆开哦，所以那体空观是直接入到体，那你不需要猜，所以这边的息空观是属于是着，那体空观这边它就是巧哦，它所以他讲说体着巧二种入空不同哦，所以它是从假入空观哦。第一个，那这里也有讲他说从息假入空故有藏教起，所以从假入空观它的息空观是属于是藏教，那从体假入空就是通教起哦，他所讲故有通教起哦。那接下来他讲说若曰第二从空入假之中即有别教起，这个就是别教啊，就是从空入假观别教。那曰第三一心中到正观即是圆教起哦，这个就是
中道第一义观哦，它就是圆教，所以就是所谓的三观哦。那这里细空观跟体空观，这个是属于界内。那从空入假观，这个是界外。中道第一义观，这个就是法界哦。界内这边讲的就是声闻缘觉哦。虚空观这边哦，它就是藏教这边，它是正化声闻旁化菩萨。那旁化菩萨。体空观这边，它是正化菩萨旁化声闻哦。从空入假观界外这边就是读菩萨法。那中道第一观，这就是佛圣哦，指的就是佛圣哦。这个顺带提一下，我想大家都很熟悉，就是再复习一下，对，再复习一下、哦、这个。那所以由三观展开四教，就是藏通别圆四教哦。那这个是第一个问，那第二个他又问说，三观复因何而起哦？所以这边的答是三观还因四教而起哦，就是展开四教，那四教就合为三观哦，这个就是它的有来有往哦，就是三观展开四教，那四教合为三观哦，那这边又讲说观教复因何而起哦，这边的观教就是三观跟四教哦，这里的问哦，观教复因何而起哦？那他讲答曰哦，观教皆从因缘所生四句而起哦，这个就是中论所说的四句哦。所以他这边讲三观四教还是从因缘，皆从因缘所生四句而起，那就是因缘所生法。我说即是空，一是为假名，一是中道义哦。那这边他又这个是他的答。那接下来他又问，因缘所生四句因何而起哦？他一关一关的往下问哦。他这边答曰哦，因缘所生四句即是心哦。那心即是诸佛不思议解脱，诸佛。不思议解脱，毕竟无所有，即是不可说，故净明度口，默然无说也、哦、接下来他讲说，有因缘故亦可得说，即是用四七谈说，心因缘所生之四句、哦、那复四种根性十二因缘法所成众生而说也、哦、他这边。我们从三观展开四教，然后四教又展开中论的四句哦。中论的四句之后，它收为心哦。最后就是统筹一切就是心哦，所以我们有观心论书哦。那这边它。从这边展开，然后最后收到心哦，这个就是他所要说的哦。那他讲说，其实最后这边他讲说，净明度口，默然无说，这个就是最终就是无说、哦，默然无说。修到最后就是默然无说、哦，所以原来的生生不可说，那个都是不可说哈、哦，四句的不可说。所以他这边讲。净明度口，默然无说也。但是最后他又讲说，因为你不说就无法理解，所以这边又讲说，有因缘故亦可得说，即是用四悉檀哦。那就是我们刚刚所讲的，
世界为人，还有对峙，还有敌意希谈哦。他讲说，说心因缘所生之四句哦，复四种根性，十二因缘法所成众生而说。所以总结就是，他因众生的根性而来说。那这边他有讲到四种根性，第一个文里面他讲，第一个是下根。那第二个是中根，第三个是上根，第四个是上上根哦。这个复此四种根性故，因此教观无碍而起，普利益众生，得成信法两行之意哦。那此即若胜说法，若胜默然之意也哦。他讲说还有四种根性，所以就依四种根性而为说。那众生里面，我们都知道，他有信行人跟法行人，就是教官的不一样哦。一个是教门，一个是官门哦。所以他是依众生的根性而为说，这里就是所讲的四种根性，然后依根性的不同成信法两行人哦。那这边他又有一个问哦。这个因为讲到四种根性，那接下来他就 有一个问答，他讲说问曰，大涅槃经云根有三种，一者是下根，二者是中根，三者是上根，那为中根人于波罗奈三转小法轮，那为上根人于居斯那城转大法轮呢、哦，那若为下根人，如来终不为转法轮哦。今何得言有四种根性为下根人说？三藏教也哦。这个里面，我们有讲义哦。他在那个，就我们第一次里面有一个讲义，他在是卷十三，就是这个是出自《大般涅槃经》里面的卷十三哦。有你们还有那个讲义吗？第一次，不是，是那个四教义的第一次的讲义里面，它的第一页的后面，是第二页的后面，四教义就是有吗？有找到吗？我们第一次讲义。第一次的，我们第一次最早的第一次的讲义里面，对四教义的讲义里面，有找到吗？离时间太久了哦。我的好像跟你们有点不一样，这就是这一段。就是上次，是啊。哦，好，好，这一本的后面，后面的那个补充，因为我的讲义是分开的，所以我跟你们不一样，我是一单页这样。那这边《大般涅槃经》里面，它卷十三有找到吗？就是，最后是最后一页吗？最后一页，好，他讲《大般涅槃经》里面，他就是出自《大般涅槃经》里面，他讲说，
这边他讲说，富至善男子，富有二人，中根上根。那为中根人移于波罗奈，转于法轮，这个是中根人。那为上根人入中相王、迦摄菩萨等，今于此间居斯那城，转大法轮。那善男子及下根者，如来终不为转法轮，及下根者即一阐提。所以他的意思是讲说，为什么他这个四根？前面讲四根，那其实《大般涅槃经》只有讲三根哦。他讲说，这我们看第七页最后，他讲说，今何得言有四种根性哦？为下根人说三藏教业哦。那因为《大般涅槃经》只有三根三种根性，那为什么这边讲是四种根性哦？所以我们看第八页这边的答哦，他的答他讲说。诸佛的教门随缘不定哦，就是随因缘哦，就是一根性哦。那或说一根，或说二根哦，那或说三根，或说四根，或言为下根人者说，或言不为下根者说。那言为下根者说，如《法华经》的三草二木，秉则皆得增长。那言不为下根者说。就是即如引涅槃经文也哦，就是不为下根人说，是引用在涅槃经里面。那如果是为下根人说的话，就是法华经里面他就有为下根人说、哦。记不记得我们讲的三草二木有讲义里面也有，就是小草、中草、上草，那跟小树、大树。小草是人天圣。那中草是藏教的二圣，上草是藏教的菩萨，讲义里面也有。那小树是菩萨，大树是别教，这个讲义里面有啊。那所以他讲说，《法华经》里面他有为下根人说，那个《大般涅槃经》里面他就有不为下根人说，所以为根性的。根性不一定就是有四根或是有三根哦，三种根性哦，这个就是这边的问答哦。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接下来的问答哦，就是第八页这边，对，第八页的第八行这里哦，他讲说。问曰：提卫经说五戒名人天善，何意不开为五教义也？他讲提卫经里面，他有讲到五戒，他有讲到他讲所讲提卫经所讲的就是人天善，就是佛在为五比丘之前，他为提卫波提所讲的、哦。就是那个商人，那两位商人哦，所以这边的他们所说的就是提卫经哦。那提卫经这边他讲的是五戒名人天善，所以他这边就问说，那为什么只开四教而不开五教哦？然后他这边答曰哦，人天教就医所说四之常道不离生死哦，就是人天教里面他就是世间法、哦。不离生死，不能出三界哦。那他讲，法王出世，欲化众生，令出火宅哦。这个法王就是佛、哦。那佛出世，他要化众生，令出火宅，就是出三界哦。是以入愿三转法轮哦，人天得道，以此为实，故有三藏教。他说，他三转法轮的时候。就是入愿三转法轮的时候，人跟天得道、哦、所以以此为实，故有三藏教，也就是出三界、哦、那此经大品法华涅槃诸大圣经，皆云于波罗奈转四地法轮哦。这个此经就是维摩诘经哦。那他讲维摩诘经，还有大品般若经，还有法华经，还有涅槃这个。诸大圣经哦，它皆云于波罗奈哦，就是
波罗奈就是初转法入院的，他是在入院的波罗奈中哦，他初转法轮就是转四谛法轮哦。那他又讲说，又大智度论明劫集法藏亦从入院而起，不取提未经之初也哦。所以他讲大智度论也是从入院，也是从初转法波罗奈这边讲起哦，所以他也等于是也不提提未经，不提人天哦。那这边的我们所讲到的皆就是转四谛法轮这边哦，四谛法轮就是苦集道灭哦。他这边讲的是四谛法轮哦，他讲说转四谛法轮。那这边的四谛法轮，它又分为藏通别圆四教哦，那就是有藏的生灭四谛，通教是无生四谛，别教的是无量四谛，那圆教这边就是五座四谛哦。这个就是他为什么会没有第五个人天教的原因哦，这个是他的答哦。那他这边是由维摩诘经、还有大品经、还有法华经、还有大智度论来说明哦，他都是由藏教开始哦，都是由初转法轮的时候波罗奈这边开始哦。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十八行这里哦，他讲说：“问曰，不开人天善，何得法华精明三草二木秉者也？”哦，他讲说没有人天善，他如何得到法华经里面？因为法华经里面的小草是属于人天哦。那所以他讲说：“何得法华精明三草二木秉者，就是承受。”法则也哦。那他这边讲说答曰哦，他这边是由三藏教来讲哦，他讲说三藏教名世间布施持戒禅定即是人天之教哦，所以三藏教里面他已经有包含到世间的布施持戒跟禅定哦，所以他讲说他即是人天之教哦，并是正因缘所生的善法哦，那此以为三藏教所设，故不虚为无也。所以这边的意思是，他是在讲说，人天善他其实已经为三教所设，已经包括在三藏教里面，所以他不需要再别立一个人天教哦，也就是不用再成立一个第五教哦。这个是这个问跟这个答哦，然后接下来我们看他讲说，问曰：若人问四谛即是四大佛，此为非问哦。他讲说，问曰哦，我跳了一行哦。他讲说，问曰：四教义与地论人四宗义同佛，这个是他的问哦。他讲他是在问。这边四教义就是天台的四教里面，它跟地论宗、地论人的四宗哦有什么不一样哦？就是地论人所立的四宗有什么不同哦？那他这边答曰哦，他说：若人问言四谛即是四大佛，此为非问。他讲说四谛哦，就是我们刚黑板上的苦集道灭哦，苦集灭道。他讲说四谛，如果有人问说，四谛即是四大佛，他这个问是不对的哦。就是其实，四谛跟四大是截然不同的哦。那四谛苦集道灭是一个修行的方式，也就是修行入道的方式哦。那地水火风它是元素，它是形成自然界的一切元素哦，所以他们两个是截然不同的哦，所以这样的问是就是无法去相比对哦。那接下来他讲说：今不依四宗立四教，亦乃多徒略出三房哦，就是现在不依四宗来立四教哦。他的有很多原因哦，那这边举出三个哦。
第一个是四中民意，严方四治哦。他讲四中的民意，他是严方，但是他似乎是不通畅哦。这个是第一个，以四中来说的话，他的民意是不通畅的哦。那第二个是细寻言和利民作义，事如不变哦，就是他你仔细的研究他的利民跟他的做法义，他的法义哦，他的利民跟他的法义事如不变，这个就是不疑哦，就是他的利民跟他的法义似乎是不相疑的哦，这个是第二个哦。那第三个他讲说，世宗虽言富薄，那一家往往设佛法义犹有所缺哦。他讲说，世宗虽言富薄，但是一家往往哦，这个一家就指的就是地论家，因为我们现在所讲的就是世宗，所以他这边讲一家就指的是地论。我们现在的世宗就是属于地论宗哦，地论宗的世宗哦。那他这边讲说，一家往往设佛法义犹有所缺哦，就是还是不够，不能总览全部哦，还是不够圆满哦。后面就会有，师姐跑得有点快，后面他会世宗讲的是地论宗的世宗，对，他现在就是在其实有在难世宗，接下来我们就是要开始就是难世宗，就是地论家的世宗，对，那接下来就会有世宗，他有一个，因为这边他讲的等一下我们就会，我今天有讲义，我们就会从地论家开始说，那我们就先休息一下，那等一下我们开始哦，我们继续哦，就是开始他在难世宗哦。那这边第一个就是八页第八页的中览的第十二行，这边从第一个世宗名义严方四治这边开始哦。第八页的第十二行这里，世宗名义严方四治这边四治者哦，那他讲说，我们消一下文哦，他讲说，彼不曰事不可说，用四悉檀屈原而说即成智也哦。他讲说，这边的彼就是讲世宗哦，他不曰事不可说，这边的事不可说跟四悉檀哦，我们可以分为他是事不可说是讲的是实相哦。老师，你说的那个彼是不是世宗？对啊，世宗。彼不曰，彼之是彼不曰事不可说，彼就是世宗。我们现在的大标题是世宗名义严方四治者，现在就是等于是在难世宗，所以他这边讲说，彼不曰事不可说，就是世宗他地论师地论家的世宗，他不曰事不可说，而他只是用四悉檀来说，所以而说即成智也，就是有所智爱哦。那这边的事不可说讲的就是实相理，那四悉檀就是四相哦，所以他没有依实相理来讲，而是依四悉檀，就是依根性而来说哦。我们在依根性事不可说里面，他虽不可说，但是依四悉檀来说，依他的根性来说，有我们是依事不可说的理而用四悉檀来讲哦，这个是天台家哦。那他现在所讲的事中，他只依事相来讲，就是事中。他是依事相而言哦，而来说哦，所以他讲说，他只依他的根性来讲，
而说即成智也，他就有所障碍，因为他没有依理来说。这个是第一个，事中明义，言方是智者啊。他如果是依事相来讲，他没有依理，就会失去真实哦。也就是他没有理作为依据哦。那天台家这边所讲的，他是依实相理，然后依四悉檀，他是方便而为说、哦。他是依根性来入理哦。依四悉檀，依根性来入理哦，所以这是，就是他们不同的地方哦。所以他讲说，这边的四宗里面，他是有自爱的哦。这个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进入到第二个，他讲细寻言和立名作义，事如不变者哦，这个就是不疑哦。所以从这边开始，我们就会。进入到难事中哦，那现在大家看那个讲义，今天的讲义，地论中。那地论中这边，我们开始讲地论的事中哦。这个是我们比较少接触到的、哦，这个之前对我来讲是比较少接触到的、哦。那我们来看一下他这边讲说。地论四宗哦，他讲说，北魏的地论宗南道派之主慧光及北齐大衍寺之谭寅等所立哦。慧光我们在那个南山北齐那边有讲到，他就是北部的四宗这边，他北部里面有四宗五宗哦，南山北齐那北的。有四宗、五宗，还有六宗哦。那这边慧光这边，它就是属于北哦。那慧光法师这边，我们之前有讲到，他又叫道统律师哦，这个是之前所说的、哦。那他这边讲说，地论宗分为南派跟北派哦。那这边他是以相州来分哦。地论宗这边他分为。南道跟北道，它是以相州来分哦。那相州就是现在的河南安阳哦。那它以相州来分为南跟北哦。那南派这边，南道这边，它是属于地论宗的正统哦。南派这里，南道这里，就是属于这边所讲的慧光及北齐的大衍寺之谭寅所立哦。他又叫四宗教或叫四教哦。这边是据《法华经玄义》卷十上，还有《大圣义章》卷一，那《大圣法愿义林章》卷一等载哦。这个是由这三个经典所载的哦。那第一个，他的四宗里面，第一个是。因缘宗，他又做立性宗，那他阐释的是六因四缘之意哦，主张诸法各有其体性哦，这个是因缘宗哦。这边他有讲到说，他是阐释六因四缘之意哦，那这个六因就是指的是相应因、具有因，还有同类因、变形因，还有异受因、能作因哦，这个是六因。那四缘这里就是因缘、等无间缘，还有所缘缘，还有真上缘哦。这个是六因四缘哦。那他这边有讲到，他讲说他是六因四缘之意，主张诸法各有其体性哦。这边各有其体性，他讲说即一切存在皆由因缘假合而成。然构成因缘之存在要素，则为实在哦。所以这里的因缘
中这里讲的就是所构成的，它都是实在哦。那他有讲到说，此属小圣之浅教哦，如比谈中说一切有部等所说、哦。那所以我们看到这些文的时候，是不是你就会觉得很像我们所讲的藏教的众因缘所生法，是不是？众因里面，他所讲的就是六因四缘。如果以四中来讲，他讲的就是六因四缘哦，所形成的。那所以这边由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众因缘，我们把六因四缘改为众因缘哦。那这边是属于初说，他众因包括一切。那六因四缘这就相比较之下，它就比较属于是细说、哦，它说了更详细一点点、哦，所以它是属于细说的部分。那众因缘所生，它是属于粗说、哦。那它这边它讲说，构成因缘之存在要素，则为实在。那我们在讲藏教的永门的时候，是不是觉得这个很像藏教的永门？我们永门的是实在。藏教的有门，藏教有门，这个讲法就跟很像藏教的有门，所以他就讲说，如这里有讲说，如比谈中说一切有部，这个就是属于我们在讲藏教的四门里面，有门里面，他就提到比谈哦，比谈中所说。比谈经啊，比谈经所说，所以他这边讲说，他是比谈中所说的一切有部等所说、哦，这个很像藏教的有门哦。这个是第一个因缘中哦。这个我们在看这个经文的时候，你就觉得比较熟悉哦，因为他这个。法义的解说里面很像藏教的，就是藏教的有哦，实有哦，这个第一个部分因缘中。所以这边如果是以我们来理解的话，他在讲因缘所成，他这里有讲说因缘所成，他的存在是实有。那我们所说的众因缘所生法，我们之前所说的众因缘所生法，它是属于是世间哦，所以他现在所讲的是属于世间法哦。它是属于四相说，它是入到世间。那如果我们以藏教来讲，它众因缘所生法，它的实相，我们有讲到它实相是性空无生，所以它有入到理。那它这边只是由事相来讲，所以它是入到世间哦。这个就是它在讲因缘中所说的哦。这个我们应该都会比较熟悉哦，就是。如果我们用藏教的观点来看这个，尤其是由藏教的有门来看的话，那我们对于众因缘所生法也比较熟悉。那我们之前一直在说众因缘所生法，它是属于世间。那你要入到理的时候，它才是入到出世间哦。所以它这边只入到世间哦，这个是因缘中。他是又教又做立性中哦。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第二个，他是假名中哦，又做破性中哦。他讲说，这边他是主张诸法悉皆虚假而无其实性哦，所以他是跟因缘中不同的地方，他是无实性哦。那即否定其构成要素之实在性，他否定他的实在性哦。而为一切皆为假有哦，此属小圣之身教哦，如沉论
诚实论所说。那如果我们来看诚实论，它是像诚实论所说。那如果我们来看诚实论的时候，记不记得我们在讲藏教的空门的时候，我们在讲藏教的空门的时候，藏教的四门里面的有门跟空门，那还有它有一空一有门，还有非空非有门。那你在讲空门的时候，它是依诚实论来说。那我们在讲空门的时候，它是诚实论里面它是用关门，它是从假入空观的息空观，记不记得？这个是我们那时候在讲四门的时候有提到的，就是它的空门里面它是用息空观，所以由这边由你由诚实论这里来看，它是属于是息空观。那我们对于息空观已经很清楚，所以我们现在来看它的假名这边哦，假名中这边哦，他讲说，他讲主张诸法悉皆虚假而无其实性哦，所以它是由息空观里面我们知道它无实性，那即否定其构成要素之实在性哦，那又一切皆为假有。我们在讲藏教的有是假有，通教是幻有，那这边是假有哦。那此属小圣之身教，如诚实论所说。你如果有之前我们所理解的空门的这个部分，就是三藏教里面空门的部分来理解假名中，也就是破性中，你就可以很清楚哦。息空观就是息。正因缘，正因缘假实法生灭入空哦，就是其实是息，由息空观而入到生灭，生灭无生哦，就是我们息空观息到最后是入到性空无生哦，息空观是入到性空无生，那它是生灭法哦。我们讲的藏教里面就是生灭，那它就是由息空观里面入到性空无生哦，所以这里就是所谓的破性中哦，就是假名中哦，这个是第二个中。所以由息空观里面你就可以知道，它就否定到构成的要素的实在性哦。有息空观里面，接下来第三个是狂相中哦。那狂相中它又叫做破相中，又叫做不真中哦。他主张这边讲说，主张诸法如幻即空，假名之相亦了无所有，即一切存在如幻而无实体。其假象亦不存在，此属大圣的浅教哦。那如《般若经》跟《中论》等所说，所以由这边的释义里面，我们就可以知道，他讲说，诸法如幻即空，所以这个就是属于通教哦。诸法如幻即空，假名之相亦了无所有。这个讲所指的就是空性无生哦。所以他讲大圣的浅教，那我们在讲大圣的浅教，我们在讲通教的时候是小圣的终点，大圣的起点哦。那就是在通教里面我们也讲到大小圣的共般若，也就是空性无生哦，所以这边讲的就是空性无生哦。这个是他讲的狂相中哦，又叫破相中，就是不真中哦。这个是第三个狂相中，然后接下来就是第四个是常中哦。那常中又做显实中，又做真中哦。常中这边他讲，他又做显实中、真中，他为诸法依妄想而有。这边的妄想就是无明哦，依无明而有。那妄想原无体哦，必托于真而起哦。
那真即是如来藏性哦，乃遍于恒沙之佛法，此性缘起而成生死涅槃，亦即一切存在之本体，具有永远不灭之佛性真如，以此为迷悟之根源哦。此属大圣的身教，那如阐明真实理之《华严经》还有《涅槃经》等所说，他这边有一个，他讲到一个如来藏性哦，那他是托于真，又就是托如来藏性而起哦。他这里所说诸法依妄想而起哦，他这里讲，诸法依妄想而有哦，那这边的妄想就是无明哦。我们就是所说的无明哦，但是他讲妄想无体，原无体哦，所以他这边是无体哦。妄想原他就是无明，但是他是无体哦。那他的缘起的话，所依是如来藏，这个是真哦。它就是如来藏哦，所以所依如来藏缘起的时候，它就是生死涅槃。那它的本体就是佛性哦，真如哦。这个是他所说的哦。那我们就可以想到。想到别教，我以为你们会答，所以我等你们。他就是有点像你有这样，你就可以觉得他就是很像我们所说的别教哦。那别教里面，我们就可以知道，别教里面它是无体，它这是一。如果是我们入到无体里面，它就是空，属于是空性无生嘛。那我们不是有你空性无生，它的效化众生的时候是一体起用，那这个体这边它是依如来藏起用，那如来藏起用它的缘起就是生死涅槃，你就是入到三界。度众生，这个就是我们所讲的别教。那它的本体里面，它就是空性无生。但是我们到别教的时候，最后它是入到中道第一地，入到法界。所以它以它的本体来讲，其实它就是法界体哦，它就是属于法界体，它入到中道实相的时候，它就是属于是法界体，所以它这边讲的就是佛性的真如哦，这个很像别教哦，它的这个法义上面来讲，很像我们的别教，所以以我们其实我在看这一段文的时候，以我们所知道的，然后你把它带入这边，你就可以。比较容易了解他所讲的、哦、他所讲的是什么，但是有一点就是他这边他都是依事相来讲，他并没有入道理，所以这个是他跟天台家不同的地方哦。天台家是依理，然后由四悉檀来说明，他是依理而依四悉檀，依众生的根性来说明，但是他这边是直接用四悉檀来说明哦。这个就是不同的地方哦，这个是地论中的四宗哦。那讲介绍完了四宗之后，我们就会开始，因为我们文里面它这边就是开始难四宗哦。那讲义的部分，我是由《法华玄义》里面，因为《法华玄义》。卷十里面他就有讲到难四宗哦，那后面的四义这边是法华玄义四千里面所出来的，就是红色的部分是法华玄义的四千哦。
因为我们在市教义里面它只提到一点点，所以我把法华玄义里面的它的难事中里面我列的比较多一点哦。因为有时候我们没有看到整个内容所以会比较不容易了解，所以如果把玄义里面的内容也带进来，跟四千的内容也带进来，可能大家就会比较容易理解哦。我是从法华玄义它是卷十里面，它有难事中，那说明的部分是玄义的四千哦，千有言字旁吗？谢谢。它是有就是四义的部分是会是就是解说比较多的部分是有红色的这个部分是四千的部分哦，那我们可以先看一下。经文里面哦，他有讲第一个，我们看就是四教义的经文里面，他第一个他讲说，第一个彼之事中，彼谈见有得道，可许因缘为宗哦，这个是第一个，他是难第一个因缘宗这边，那。在讲义的部分哦，他有讲，我有把哦，我的整理是我把因缘宗这边他原来的利益这边，就是把上面的利益我有截录下来，然后再来就是他的难事中，红色的部分就开始他的问难哦，那这边我们文里面他是就是释教义里面他讲说他是。见有得道，彼谈是见有得道，因为前面这边他有讲到，他是属于彼谈说的，一切有部所说。那他讲说问的里面，他讲说他的问难里面，他讲说彼谈是见有得道，可许因缘为宗哦。那这边的难事宗者就是开始回答这个哦，他讲说为因缘宗指欧比谈的六因四缘，我们刚刚有讲到因缘宗，就你看上面因缘宗就是讲到六因四缘，那若尔成论一名三因四缘，一切诸法皆为因缘所成，因缘与通何独在比谈，所以他这边所说的是因为他在讲说他是见有得道因缘中哦，见有得道可谓因缘为宗，但是这里的回答是他的陈论里面，他的问难里面，他讲陈论里面亦有讲三因四缘，所以他讲说何必只有如何只有在比谈里面有说，所以陈论也有讲比谈也有讲，两个都有讲，那所以他何必因为这个因缘而说它是因缘中，因为陈论也有讲因缘啊，那它不只是比谈，只有比谈有说，所以它不能成为因缘中，因为两者都有讲到因缘，所以比谈这边它不能用因缘为中哦，这个就是他问难他的地方哦。那这边他有讲到说比谈是六因四缘，那承论是三因四缘，那其实六因跟三因里面，它是三因开成六因哦，所以六因里面，我们有刚刚有讲到，刚刚有看到六因嘛？它这边哦，三因其实三因是六因是由三因开成的哦，那三因里面就是声音跟习音还有依音哦，那声音里面就是六音里面的易熟音，习音的话就是同类音，那依音的话就是响应音跟具有音还有变形音，这三个它是开出这三个，那最后的一个能作音，它就是属于四缘里面的增上缘哦。
四缘就是因缘、等间缘，还有所缘缘，还有增上缘哦。那这里的六因里面的能作因就是四缘里面的增上缘哦。所以其实它是三因这边，它就开出了开出六因哦，还有缘哦，四缘哦。所以他的意思是说，他不只是因缘中有讲到因缘，其实《陈实论》也有讲到因缘。那不能因缘中不能因为这样子而立因缘中哦，这个就是这一个问答里面他所要说明的哦。第一个，这个所以第一个彼之事中，他所讲的彼谈见有得到，可许因缘为宗，这个就是他是难因缘中哦。第一个，他所难的就是因缘中哦，问难的就是因缘中。所以他的意思是因缘中不能叫因缘中，不能是因为他有六因四缘而说他是因缘中哦。这个是第一个。所以我们在看这个这一句里面，他的句点是不是可以用问号？好像句点里面改为问号会比较好一点。问号就是如果是句号的话，就是它就是因缘中可许的。那如果问号的话，就是怀疑它是不是也可以叫因缘中哦。这一个第一个部分哦，这个给大家做参考，因为它原本是句号，所以只是你可以看这一句的时候 是可以用，它虽然是句号，可是你可以用问号来看哦。因为有时候我们很难去解释说它这个断句是它的背后的背景，因为有时候很难去那个，但是由这里你可以这样子来看哦。这个是第一个，它的问难因缘中哦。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假名中哦，也是一样哦。我先把上面的对于假名中什么叫假名中也先列出来，然后红色的部分就是他的问难的假名中哦。他讲说，我们看红色的这个次难假名中者，他讲指《陈实论》观三假浮虚，乃是四谛。是法哦，那非彼论中哦，这个彼就是假名中哦，非假名中所论中的哦。那彼论见空得到，应用空为中哦。又是论明三藏中空门无假名门，若执彼意，应用彼中，既别立名，则非见空得到哦。这个是这个是玄义里面的文哦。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四教义里面的文哦。他讲三甲品是四谛，何得为宗哦？这个三甲品这边就是讲的就是刚陈论所说的三甲浮虚，这个三甲品里面他讲三甲浮虚哦。那何得为宗哦？那陈论见空得到，何不以空为宗哦？这个是四教义，我们四教义里面的文哦。那且自度论，这个就是大自度论里面，他讲的是他讲四论，四论就是大自度论哦。我们讲义里面的四论就是大自度论哦，所以他这个一样的，他讲且自度论明三藏教有。三门入道，一是有门，二是空门，三是假名门也哦。这个地方，三是假名门，因为三藏教的四门里面，其实它是有门、空门、一空一有门、非空非有门。那这边的假名门里面，它的妙学里面，我们看我们的。讲义里面它是无假名门，哦，
我这个是玄义的文，它是五甲名门哦。我这样讲有没有？这样，有没有？因为这样跳来跳去会不会？有没有搞不清楚？不会搞不清楚啊。他这边他讲三是甲名门，但是在我们讲义这边是属于玄义的部分，他玄义是五甲名门。然后在维摩玄书里面，他只有说空门跟有门，他根本没有提到第三个啊。那所以我想这个部分应该是属于玄义里面的五甲名门哦。所以他这边讲，不过他这个三门入道就不知道那个他的三门入道，他讲一有门，二空门，然后三是假名门。但是我们玄义里面所讲的，他是明三藏教中，三藏中空门无假名门，他是直接就讲无假名门哦。所以这个也给大家做参考哦。然后玄书里面他只有说空有二门，他就没有提到三门之类的哦。这个那我们来看一下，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讲义这边哦，他的问难哦。他讲说，我们看一下讲义哦，他讲说假名中里面他指诚实论观三假浮虚哦，那这边的三假就是因成假、相续假跟相待假哦。这个我们应该也蛮熟悉的三假。这个是所谓的三假哦。他讲说观三假浮虚哦，乃是四谛的四法哦。所以他讲这个因成、相续、相待，这个就是属于这世间法哦，四谛哦，世间的四法哦，非彼论中哦，就是不是假名中所讲的。假名中他是讲的是空门哦。那我们在看他的利益里面，就上面的破性中里面，他讲的就是一个空哦，就是空性无生哦。就诚实论所说的话，都是空性无生哦。所以他这个四谛法不是他所说的哦。那彼论见空得道，他说这边他是又见空得道，所以应用空为宗哦。这个就是这跟我们文里面是一样的哦。他说诚论见空得道，何不以空为宗？所以他应该是用空为宗哦。那接下来就是四论明三藏中没有空门，三藏中空门没有假名门呢，所以若指彼意，应用彼中哦，就是用空中哦，所以既别立名，则非见空得道。他别立一个名，他用一个假名中哦，所以他就是非空得道哦。这个就是他在问难假名中哦，这个第二个问难里面哦。那我们先休息一下，接下来在狂象中哦，我们继续。好像因为这样跳来跳去，好像有点搞混了哈，是不是？讲义跟那个补充的讲义，是不是有？哪里？哦，他就没有提到有门，所以你就不要管他，没关系的。他没有，他只有讲说，对，他只有告诉你，只有空门。没有假名门，他是告诉你这样。然后那个这个大智度论里面他是有三门，但是维摩诘玄书里面他就只有讲空跟有二门，他就不提第三门。对，是这样。因为有时候，对，因为有时候经典他未必会全部写出来，不用想那么复杂，你就直接他没有，你就直接讲他没有假名门，他是无假名门。这个是第二个部分，这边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我会先，因为我刚刚跳来跳去，可能会有点乱哦。那我现在会先把那个四教义的那个文里面我先讲一下，然后再来入到那个讲义里面的问难里面哦。那其实我讲义编排的部分是，原来我们
刚开始的时候是第一论的四宗，那四宗里面他有讲什么叫因缘宗，什么叫假名宗。那我在下面是把因缘宗原来的四义里面先列出来，然后再出来就是下面就是他问难他的原来的这个解释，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对于四宗的问难哦，就比如说我先把什么叫因缘宗，他们地论四宗里面他们自己认为什么叫因缘宗这个定义里面，我先把它列出来，就是我讲义的部分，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在问难他问难四宗这个部分，所以你们就可以直接比对，因为我想说你们这样直接比对才不会乱，因为对于四宗我们比较少接触，所以这边你要突然之间要问难他可能有点困难，因为你根本不认识他所以我就先把他先他的释义里面先弄出来，然后他的问难哦，那这个问难的部分我是从玄义里面出来的，就是法华玄义里面出来的哦，那法华玄义是卷十的部分，所以如果你们想要深入去理解的话，可以看卷十，法华玄义卷十，然后四千的部分他解释的更详细，所以可以再去看四千的部分哦。不过因为他的用词里面哦，有时候太文言，我们可能会比较就是你要多看几次，多看几次才能理解，那也许不能完全理解，但是也有部分理解。以我的经验来讲哦，因为其实有些他们的用语的部分跟我是觉得跟程度有关系啦，我们的程度可能不到那边，我的程度可能不到那边，所以我在看的时候就会要重复一直看，而且比较吃力一点，那所以鼓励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哦，因为其实有了某些我们对于五十八教有基础之后，你再来看那个你会比较容易一点，会比之前都还容易哦。那接下来我们就要看一下文里面哦，就是释教义的卷一讲义里面的下栏的第一行里面，他讲又自度论谈方广义云，取实欲直说一切法不生不灭，施般若意，岂得用梦幻为不真宗也。所以他这个就是这里的部分是问难不真宗哦，所以我们再来看一下讲义，就是第一页的讲义这边哦，今天第一页的讲义这里他讲说次难不真宗哦，他指此指大品的实欲为不真狂相者哦。那龙树谈方广云，取佛实欲说一切如幻如化，无生无灭，施般若意，与外道同哦。他这边讲的实欲，我们之前也有讲过，就是之前我们在释教义里面有说过，他的实欲就是要写起来吗？好啊，他这边的实欲就是如幻如焰，如水中月，如虚空，如想，如前踏婆城，如梦，如影，如镜中像，如画哦，这个就是实欲哦。那他这边是这个实欲是出自《大品经》里面，《大品般若经》，所谓的大品就是《大品般若经》哦。那这个这边讲龙树菩萨，龙树谈方广云，就是他讲说取佛实欲说一切如幻如化，无生无灭，是般若意，与外道同哦。这里所说的是因为他只讲到无生无灭，那般若里面我们的般若意里面，其实如果以不真宗不是，如果以大品经来讲的话，其实大品是属于别教的部分，他有到菩萨道，就是教化众生的部分，所以他只有入到空性无生，等于是他只入到空性无生，所以他没有在教化众生哦。所以他这边讲说他是无生无灭，就是无生哦，入到无生，他施般若意哦，就是
般若本身他还有到菩萨道，又是下化众生哦，所以他是四般若意与外道同哦。他所以他问难，他讲说云何时？我们看到第二页哦，云何时他被谈之意力不真宗哦？他就想说，为什么？因为龙树菩萨是他是说这个时欲。只取 时欲的话，它是与外道同。那为什么不真宗？它是取它为它依据它而成为不真宗哦，就是它弹劾的意思哦，它的问难哦。那他讲说，若为文明幻化，不变佛性常住为不真者，此则不然。他讲。今明佛性常住，如前说，何但此今明幻化耶？他这边的部分是今明佛性常住，讲的就是大品经，因为它是依据大品经的时欲，但是大品经所讲的，它是有讲到常住佛性哦，因为我们别教里面，它最后它是入到中道第一义地，入到法界，所以大品经里面它是有入到法界，它是明佛性常住哦。那他讲说，以如前说，何但此经名幻化耶？为什么他只有取他的幻化哦？那他又讲说，接下来他又讲说，华严意云如化忍、如梦忍、心如工化、工幻师等种种譬喻，还有涅槃意云，就是涅槃经意云，诸法如幻化，佛于中不着，所以。卦是诸经皆名幻化，亦因是不真宗。若诸经幻化非不真宗，何独大品为狂相哦？因为这边的狂相宗，它是依大品经，它是依大品而称为狂相哦。但是它的大品里面，它只取到它的入到空性无生幻化的这个部分，所以他问难他说：“那华严也讲到这个如幻化。”还有《涅槃经》也讲到，那他讲说，这个诸经皆幻化，非不真宗。他们不是不，他不取他，他们不是不真宗。那为什么大品就是不真宗，就是狂相宗？他的问难是这样，这样的说明可以吗？他的意思是讲说，华严也讲到如幻，那涅槃也讲到胡幻，那为什么他这个狂相宗，他是依据大品经而说他是不真宗？他的意思就是这样。但是实际上大品经他是有讲到佛性常住的，所以他就问难他这一点哦，因为他不真宗这边他只入到。空性无生，我们看他的解，就是解义里面，他的不真宗里面，他就是入到他讲说他是属于，就是他的四义里面，他在狂相宗这边的四义里面，就是有像我们的通教，他是大圣的浅教，他只是到入到空性无生。这个，那他是用大品经为作依据，所以他问难他大品经，他不只讲的是空性无生，他还有下化众生的部分。对啊，这个就是他的问难哦，问难不真宗哦。这个就是不真宗哦。到目前为止，上面有不清楚的地方吗？这样转来转去会不会转晕了？大品般若经，对，大品般若经。那大品般若经这边他讲的就是别教的部分，我们藏通别圆这边大品般若经他是般若时嘛，对，他现在在问难他哦，所以他不真是不对的啊，他现在是在问难他的，
就是等于在讲他是不合义理的啦，不合法义的啦。所谓的问难，就是在讲他现在就是在问难事中，就是天台家在问难事中，就是不合法义。他在说明他为什么不合法义，对。为什么？对对对，他就这个这边，他就要解释这一点。他是他的问难嘛？对，所以这边这个是不真宗哦。那接下来是常宗哦。那常宗这边我们的经文里面哦，就是四教义的经文里面，它是从。今之曰哦，就是西南这边的第四行这边，今之曰不真宗即是通教，那真宗即是通宗者哦，那宗则通真不真，不真何意没宗而用教，真宗何意无教而立宗哦，这个就是宗。哦，我们再看一下宗若无教何德之真哦，我们先到这个地方哦，因为这个它只揭露的某一个部分哦，那我们如果看我们的讲义这边哦，我们看讲义的第二页这里哦，这里的文比较长，而且这里有比较复杂一点，所以我们就慢慢看哦，他讲说。他讲说，又难常宗者哦，我们看一下文，就是第二页这边，又难常宗者，指涅槃，然后涅槃之经何但明常，亦明非常，非无常哦，能常能无常，双用具足八数哦。那云何单取常用为宗，何不取无常用为宗？单轮之意不能非运哦，它只有取常哦。其实涅槃里面是常跟无常，它除了明常之外，也明非常非无常哦，所以它也是入到法界哦。那这边的具足八数，它是以枯荣来讲哦，能用不能用来说哦。如果我们以深受心法来讲的话，那藏通别圆其实各有不同的深受心法哦。那藏教这边它是不净苦无常无我，它是针对凡夫来讲哦。藏教这里它是针对凡夫，那通教这边它是针对藏教来讲，所以它是非不净非苦，然后是非无常非无我，这个是通教的部分哦。那别教我这边我没有写出来，因为那个黑板的关系，它就是易净易不净哦。那这边他讲的八数，其实他只有讲到枯跟荣，就是不能用跟能用。他所谓的八数是不能用跟能用哦。那他这边文里面所讲的是常，那就是所谓通教的这个部分，它是枯，它只入到空性无声。那原教这边它是非常非无常，所以它是容哦，它是能用哦，而且用的究竟哦，它是究竟能用哦，这个就是八数哦，就是枯荣哦，易净易不净，但是因为文中里面它只讲到常跟非常非无常，它就是只有针对。枯跟荣来说，这就它是属于荣，但是它已经不提到别教了，它是用就近的，就是用到法界来比对，等于是用法界来比对界内的通教，它可以用，但是对它不就近，它用就近能用来对它的荣是讲就近能用，那枯这边它就是用。空性无声用通教来做代表，它等于是界外的做比较了啦，
界外这边通教不是小大圣的，等于是用大圣的比较，大圣里面它是那个大圣的起点嘛，通教是大圣的起点，小圣的终点，所以它是用这样来做比较。所以他讲的八数是枯荣，就是用原教的荣跟通教的枯，枯是不能用，那荣是能用，他只做，所以他这边的八数就是指的是这个。这个是，就是他的解释里面，他问难他为什么只取常用为宗，而不取无常，非常非无常为用哦。他只取常，就是只取常而不取无常为用哦，这个。他讲说单轮之意不能非运哦，就是他只偏一边哦，所以他是单轮之意哦，这一个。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因为我们的文里面有不争宗即是通教这个部分比较复杂，所以我们先慢慢来解说。我们的经文里面，他有讲不争宗即是通教哦。那争宗即是通宗者，我们先到这边哦。那这边里面讲义就是那个今天增加的讲义里面哦，它的整句，它的完整句是：彼云狂象不争宗即是通教。那常宗只是。真宗即是通宗者哦，他的原文里面，我们这边只是摘录不真宗即是通教哦。那其实他讲彼云狂象不真宗即是通教，那这个彼云就是世宗家自己所说的，他自判，他是依据《楞伽经》，我后面有解。先述彼定计二宗，他定计二宗，但是他的这边是依《楞伽经》，因为他后面这边他就会讲到《楞伽经》，所以他是依《楞伽经》来定的。你不要把天台的通教加来哦，加进来哦，你把天台的通教加进来，你就会乱了。这个是指那不，这是世宗哦。他现在在讲世宗哦，他现在在论，我们现在在难世宗。他这个是依《楞伽经》而来的哦，他是依《楞伽经》，所以他讲说比狂象，因为他讲狂象就是不真宗嘛，狂象宗就是不真宗。我们先把他的那个。他的定义里面，狂象宗他指的就是又叫不真宗，所以他这边讲说，彼云狂象不真宗即是通教。这个彼云的彼就是世家他们自己的，就是世宗家他们自己定的哦。那对不对？世宗对。然后他们讲不真宗就是等于通教，他这里讲他们自己讲，这个跟我们的通教是不一样的哦。我们先把那个。他这边讲不真宗就是等于通教，这个就是我们也文里面的不真宗即是通教，那真宗即是通宗，有啊，这个是四教义里面，这个是四教义里面的文，不真宗即是通教，真宗即是通宗者，那为什么他这样定？所以这边的这里的全文里面，他是比云，就是我们的补充讲义里面，他是这一段里面，他是先定计二宗，他先把二宗不真宗跟真宗先定了，那他先把不真宗定为通教，不真宗定为通宗，这个就是他自己先定的。就是，而且他是依《楞伽经》定的，就是世宗他们自己定的，他是依《楞伽经》而定的哦。
然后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四教义里面中则通真不真，不真何意没中而用教。因为什么意思？因为他讲我们不真宗即是通教嘛，那真宗即是通宗嘛，对不对？那他这边所以他在讲说这个宗宗不真宗也叫宗啊，所以宗通真跟不真。因为我你先放，我们讲不真宗跟真宗，那是不是宗就有通不真跟真都叫宗啊？这个他们的定义哈，后面他会慢慢来。我跟你说，他这一段文里面，他是在讲真等于不真，宗等于教，所以他的法义里面，整段文里面，他就是在讲真等于不真，真的等于不真。不真，不是宗等于教，这一段文里面他都在解释这一个他的。我们看一下这一段文里面，他的重点在于他是以真跟不真还有宗跟教的有无令二名齐等，所以他们是相等的，他们这两个都是相等的，真跟不真还有宗跟教。对，哪里有有跟无？宗教的有无。我们先把这一段文小，因为其实复杂的还不在这个部分，复杂是在，就是从第八行开始那个才复杂。所以他讲说，我们先看一下文，他讲说中则通真不真，因为也叫真宗也叫不真宗，所以他是中则通真跟不真啊。那不真何意没宗而用教？那不真何意没宗而用教，不真何意没宗而用教？因为我们讲不真宗即是通教，他们的定义是不真宗即是通教，所以他讲说不真何意没宗而用教。这里他在问难他，然后真宗何意无教而立宗？他讲宗若无教，何得之真？就是你没有教的话，你如何知道真？所以真宗里面他也有教，这个部分。哦，这句听得懂，好。所以宗里面他一定要有教，他才可以一定要有教，他才可以论到宗嘛，有教才有宗。所以那我们就把中间的第八行的这个地方我们先落过，我们在他的结论里面，他讲此则两名混同，他们是相同的，就是他在讲真跟不真还有宗跟教，他是混同，亦无别也哦。这个，然后我们再看他的答案，他讲说嫩且经云说通交同门，这是说通哦，说通交同门，中通交菩萨，故以真宗为通宗也。又之曰：若尔是则，前因缘假名不真，宗旨皆是教同门，不应悉立宗名也。他在这边讲说，他是依据《楞伽经》，所以他讲说，说通教同门，中通教菩萨，故以真宗为通宗哦。那他就问难他说，他的因缘假名，他们都是不真哦，他这个因缘跟假名哦，宗皆交同门，因为我们在讲前面的因缘跟假名，它都是属于是界内的，就是同门的因缘跟假名，
就是藏教的友门跟空门，所以它都是属于同门，是教同门。但是我们也讲因缘宗跟假名宗，所以他问难他不应犀利宗也。这样子可以理解吗？我为什么把第八跟第十六这边，因为既然前面已经有点混乱，再把这一段呢、再会更混乱。但是我有把四千的释义，你们可以看四千的释义，红字的部分就是四千的释义。那为什么可以把这一段略掉？因为我们在玄书里面，维摩诘玄书里面，他就没有这一段，他就直接就是我刚刚所念的“中若无教，何得之真”，然后接下来就是他的答案。所以这里这一段只是更加的说明，他更加的解释，等于是更加详细说明。那因为假设我们对于前半段都比较模糊的话，那这一段会更模糊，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因为我都把它列出来了。他的这边我先念一下哦，他讲第二个，中则通真不真，不真何意没中而用教哦。他讲说他是难其不真不合无中哦，因为我们叫不真也叫不真中，所以他是难其无中。对啊，因为不真中我们也叫不真中啊，所以他讲说中则通真跟不真，不真何意没中而用教，因为他这边设定就是不真即是通教，他的设定四中的设定。那我们现在问难他，因为你真中也叫也有中，不真也有中，所以他讲说难其不真不合无中，这个部分，这个可以理解哦。因为他同时用很多名字来说明哦，所以你有时候，因为他后来把不真宗即是通教，就是四宗里面他把不真宗即是通教，他又用一个名字用通教来说明。那他讲说他原来就叫不真宗啊，所以他不真不合无宗，因为通教就是等于不真宗。这里不真宗就是等于是通教，所以他讲说他不合无宗，所以他难不宗不合无宗，这个第一个、哦、那这边有讲到说真宗何意无教而立宗哦，这里就是问难他有宗不合无教哦，因为你要有教才有宗哦，所以这边讲说，他说，难其有宗不合无教也哦，这个，然后接下来就是他的说明哦，他讲宗若无教何得之真哦，我们现在看的是讲义的部分哦，宗若无教何得之真哦，他就是在说明他没有教。怎么能够知道真哦？所以他一定有教，真宗里面一定有教哦。所以这个是说明真宗有教哦。那真宗若没宗有教，则同名通教。这一段的意思哦，因为一定是越看越糊涂哦。这个就是他这一段里面以真却并不真哦，就是他讲的却并不真，就是讲的是以真并不真哦，就是相并，就是等于所说的就是真等于不真。然后若使真宗还立不真无宗有教，则真与不真同名通教哦。这个他讲说，如果真宗还立不真无宗而有教，就是讲到我们讲真宗嘛，那他假设说真宗无宗，因为他这边宗跟教宗通教嘛，所以他讲说如果真宗他没有教的话、不是，如果真宗没有宗的话，他就变成通教，那就跟通教是一样的。
所以真不真它是一样的，它是反复来说明这一点。相等，真等于不真。但是因为它这个是它的四千的原文啊，它的对对对，然后它的意思就是它讲真与不真同名同宗，就是等于是一样的。对，它是真等于是不真。我们现在我们在阅读这个就是有点障碍，因为它有时候我们也不知道它，但是它还会省略，它有时候把它省略掉，然后我们就搞不清楚是到底是什么意思。这个我们在看四千的时候，我是有这样的困扰了，因为你时常会搞不清楚它的，因为你像他讲他在讲说什么。我记得有一个，可能在下面吧。却复病难，却复，我们就会下面的却复哦，那我们就会搞不清楚他这个却复到底是什么意思，因为我们现在很少会用到这样，可能要翻，是不是要翻那个旧的词典，或是专门那种古文的词典才会那个，这个部分哦，我想下面的部分是不是可以？因为我这样说也说不清楚，所以是不是你们可以自己，先看一下？因为这个它的文是有点，但是有一个地方哦。所以 这段文我不太敢讲，是它有一个地方，你看一下我们的第讲义，对，我们的讲义的第十一行跟十二行哦，它这边它讲说六有找到吗？我们四教义的讲义，它若流真不真，则名通不真宗。其实在玄义里面，它也是这样的。断句是这样的，玄义里面它是断句是这样，就跟这个是一样的，就是 也就是它的断句是同的，但是它在四千的部分哦，它就讲六流真不真，则名通不真宗教，它是到上面，所以我的文里面哦。我的讲义的那边就是这个是四千的文，就是第二行的这边六若流真不真，则明通不真宗教。对，它的断句上面有不太一样，所以这个部分，所以这一段我想说，我们就，对，因为这个很难去。下礼拜师父回来，然后 我想把这一段我们到最后结束哦。他讲说我们看一下十七行，这个大家可以回去看一下，因为这个有断句的部分我也没办法那个，但是四千的部分它的断句是跟玄义是不一样的，对啊，所以做参考，给大家做参考。然后我们看一下十七行这边，答曰楞伽经云说通，因为这楞伽经里面他讲的是说通教，说通教同门，然后中通教菩萨。说通这个是一个名词哦，说通教同门，中通教菩萨，那故以真宗为通宗也哦。那又自约就是咨询他说，若尔是则前因缘，这个是因缘中假名中，他们都是不真哦。那中阶是教同门，不应立宗名也哦。他这边所讲的中阶教同门，就是讲因缘中跟假名中都是教同门，所以他不应立宗也，因为宗应该是教菩萨这边哈，所以这里这样可以清楚，这句清楚，谢谢，谢谢谢谢。然后再我们来结束这边，复却并决议也哦，这个为立世宗名义不甚辩也，就是他在结论他的立世宗名义是
不移的、哦、那经言释教者，佛从初得道至大涅槃，显示一切法门无非言教也。这边的释教指的就是释教义里面，就是天台家所说的释教、哦、就是藏通别圆释教。所以他这边讲说，释教都是佛从初得道至大涅槃，显示一切法门无非言教也、哦、这边就是。这边就是做一个结语哦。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愿消三藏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普愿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谢谢大家。